美好的早晨从一杯咖啡开始。其实另一条街给你拽着，今天和小鱼第一次面基，我实在是太激动了，所以在镜头前磕磕巴巴的，左信后期背音吧。我们是在 City 的一家咖啡馆，品着他们的咖啡，吃着我们自带的甜点。我给小鱼带了胖卡龙，胖胖的，结果没有肚子吃了。他给我带了大福，很大一颗，也没有当场吃完，怕让我打包回家啦。和小鱼聊了很多很多，非常有趣。和他一起探店打卡、吃东西、喝咖啡，非常开心，耶！你们在奥利奥脆的，好可爱，好吃吗？肯定有点苦，一点点，嗯。哦，你的脸和这个胖大福好配哦。都是那种嘟嘟嘟嘟的。